我是猴子。今天我们来看看这个，这是什么嘞？就是这两个口味，这个是葡萄，这是柠檬，然后这会有其中3颗，它是一排，然后这是糖果，然后其中1颗会酸。那我们先吃，其中有1颗会是酸的哦。对。好吧，那你看 YouTube， 你看其中3颗会酸。哦，太强了哦。好，那我先吃这边的。好。1、2、3。是不会酸的哦，我吃到那个是不会酸的。蛮厉害的哦。好吃。好吃。库玛要吃吗？要吃吗？拜拜。好，第2颗，如果是酸就是酸哦，是甜的话，到底哪颗是酸，哪颗是甜？start。不会酸的。好，那所以现在1颗是酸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挑战看看。哦，酸的！啊，跑走了！太酸了，太酸了！多酸嘞，喵喵。非常非常酸。真的吗？好。嗨，我是喵喵，这是喵爷。我是喵喵的爷爷。好，那我们要吃这个超酸的，不知道谁是酸的，谁是不酸。试试看。是甜甜。闻一闻。还好吗？闻一闻。先闻一闻。香不香？1、2、3。你吐干嘛？吃了，没问题啊。没有问题。我是喵喵，今天我们要看看这个这是什么嘞？跳跳糖的冰淇淋。我们来开了这边吧，是从这边开的。糖果哎！试试看吧，打开看看。哎，1、2、3，我要这颗。这是什么？饼干哦。白巧克力。哦。干什么？哦，真的很像，吃了出来看到同物的味道哎。有跳蚤在里面。吃的狗不哩不哩。好，不错吃哦。好好吃。那跟大家说拜拜吧。拜拜。拜拜。